喂，喂，是我，我们还能在一起吗？你有车吗？没有。有房子吗？也没有。那你有多少存款啊？没多少，你不是知道吗？我都投资了。那赚了多少呀？还没有见到回头钱。你什么都没有，我们怎么在一起啊？我爱你，我一定会给你幸福的。算了吧，你要车没有，要钱没有，要什么没什么，我怎么跟你走下去啊？可是你别忘了，我有理想，有抱负，我一定会出人头地给你幸福的。那你什么时候挣到100万再说吧。5年后。哟，是你呀？怎么样，挣到钱了？没有。幸亏当初我没和你在一起。我老公在哪上班你知道吗？一个月挣多少钱你知道吗？他在中国聊聊东威集团，怎么样，吓着你了吧？他叫什么呀？干什么呀？没事儿，我也在那儿上班，只不过我是个底层。哦，你想巴结他呀？行，我告诉你，他叫付东，是个省经理。哦，那我知道了。喂，公司里有个叫付东的吗？我希望他的一切特权全部收回，我希望看到他一无所有。我没有挣到钱，因为我有钱；我没有楼房，因为我住的是别墅；我没有车，因为我只坐车。我是个底层，但是你别忘了，那只是曾经。人不死，终会出头。是，我们当初什么都没有，可是我们也想要一个家，想要拥有一个自己爱的人，这样有错吗？难道在我们年轻的时候没有钱就没有爱情吗？姑娘们，我想问问你，我们当初在一起是有爱情的存在，是我们男人的家里条件不富裕，但是我会让你跟我过一辈子的苦日子吗？不会。我有双手，我会努力，为什么不能给我们这些奋斗中的男孩一个机会呢？姑娘们，我知道你是一个完美的女孩，你有着相貌如花的面貌，你有着青春，你想让自己过好日子，我能理解。可是我们之间当初是有爱情的存在，有感情的存在，你把我们当初的爱情变成了物质，进行了交换，这样做对吗？姑娘们，请你们问问您自己的父亲当初就什么都有吗？而你母亲又为什么要和他在一起？是因为他爱他。现在过的日子不也很好吗？你问问您的母亲，他们不感觉到幸福吗？两个人相扶到老，看着自己的女儿出嫁，这样太好了。请你们相信我们，给我们一个机会，我们男人会还给你一个想不到的未来。是，在这社会中有很多人都说男人是骗子，那我告诉你，你说对了，好男人就是一个骗子，因为男人永远都是打掉牙先咽下去，再回头冲你傻笑说一点也不疼。在外面不管受了多大的委屈，进家门之前都会调整下自己情绪，给家人一张开心的笑脸。当男人说有点累，那你告诉我，他一定是非常的累了。所以当你看到你心爱的男人下班回家后有些疲惫的时候，请炒一盘他最爱吃的菜，拿出酒杯陪他喝上几口，把手中的遥控器交给他，陪他一起看看球赛，这些对一个男人来说已足够幸福。男人肩上扛的是家庭，嘴里叼的是自己，而我们手中拉着的孩子是我们每个人的未来。那在今天，天佑同样也会告诉男人，有很多男人在这社会中抱怨啊，为什么呀？我给我自己的女人花了好多的钱，买了很多物质上的东西，为什么我什么都没换来？每天还是无理取闹的去缠着我，去打扰我。朋友，你可能作为一个男人感觉到女人没有还给你什么，但是你永远记住，女人
还给你的是一颗心，一颗能陪你从年轻到老的心，一颗心里面只能装一个人的心。而你对他，他对你，这一切只源于一个字，那就是爱。女人这一辈子最值钱的就是青春，而在这个社会当中，有很多女人把青春化成了等待着她心中的某一个男人。所以男人，我们刚开始什么都没有，没有什么值得被瞧不起的，因为我们还很年轻。但是你身边的一个女人依然愿意陪着你，愿意跟着你。但是男人，你不要拿这个借口当做你颓废的条件。一个真正的男人是不会苦到自己身边那个女人的。女人天生就应该过上公主般的生活。